手机卡无服务是什么问题？怎么解决？手机卡无服务是比较常见的问题，可能会导致无法进行通话、发送短信或使用数据服务。常见的原因有以下几种：一、信号问题。如果你所处的地方信号不好，或者有一些干扰源，比如高压线、电磁波等，可能会影响手机卡的正常接收信号，导致无服务。可以尝试换一个位置，或者关闭一些不必要的设备，看是否能恢复信号。二、手机设置。如果你的手机有问题，比如软件冲突、系统错误、网络设置等，可能会导致手机无法正常连接到移动网络，导致无服务。可以尝试重启手机，或者恢复出厂设置，看是否能解决问题。你也可以将你的 SIM 卡放到其他手机上，或者将其他正常的 SIM 卡放到你的手机上，看是否能正常使用，以判断是手机的问题还是 SIM 卡的问题。三、SIM 卡故障。如果你的 SIM 卡本身有问题，比如损坏、老化、接触不良等，可能会导致手机无法识别 SIM 卡，或者 SIM 卡无法连接到运营商的网络，导致无服务。你可以尝试清洁 SIM 卡的金属片，或者更换 SIM 卡的卡槽，看是否能解决问题。如果还不行，可能需要去归属地营业厅办理补卡。四、手机型号。如果你的手机不支持当前 SIM 卡的网络制式，比如使用的是电信卡，而手机不是全网通的，可能会导致手机无法识别 SIM 卡，或者无法连接到电信的网络，导致无服务。你可以更换一个支持当前 SIM 卡的手机，或者更换一个支持当前手机的 SIM 卡，看是否能正常使用。五、运营商设置。如果你的 SIM 卡没有开通相应的服务，或者欠费、停机、黑名单等，可能会导致手机卡无法使用。你可以联系运营商的客服，查询你的 SIM 卡的状态和套餐。关注我，带你了解更多实用数码科技小贴士。